血，给了我爬光的眼瞳赤裸，是凉的是暖的，我只能仅凭直觉揣测。爱情是如雨造化我，情丝缠执着。众生如何待我？冲破挣脱，何以变成邪善恶？自有片刻碎落，以爱问伤日何？我的存在不会因情节而予以残破。如今三界，仙门为尊，人界次之，妖魔驱魅。只因魔神万年之前陨落，吾等魔界群龙无首。妖魔怎么越打越多呀？荒原太大了，我们人手不够啊！北边这里需要帮助。南边那边又出了一大团妖魔，怎么办啊？加油，掌门！加油，掌门！东边的符石设置好了，不慌，中边战线的门派往左右分散支援，整体战线往北方射移。这边的符石已经设置完成了。好。来吧！我们的目的是布下警戒金铃，不要被妖物打乱节奏。各门派都坚守一会儿，警戒金铃就快要设置完成了。荒原这边大局已定。老徐啊，不知道你那边情况如何了？糟了，他们要逃出去了。是师傅的剑，师傅到了。师傅，给我加固封印。是。师傅，为什么这些妖物都同时开始发狂一样？四周妖魔同时癫狂，必定是受到了什么感召。我们只是遵从天性而活，却要如同过街老鼠一般，动不动就要被赶尽杀绝，封在这暗无天日之地，镇压百年。你们甘心吗？不甘心，不甘心。只要我们把魔胎寻回，复活尊上，就能重振荒原。虽然一月族搞丢了魔胎，害我等苦寻了500年未果，好在尊上早有筹划，留下3魔器，指引我们寻找魔胎。今日我们真正的目的，其实是这个叫云长阁的偏远小仙门，在那儿有魔神之心，洗髓印的心思。魔胎魔器相互感应，只要找到洗髓印，就必定能指引我们找到魔胎。复活尊上，指日可待。复活尊上，复活魔神。师傅，刚刚怕您分神，没敢告诉您。天神那边也发现了异动。什么？从几个时辰之前，天池上的雷云就一直雷声不断。
大师兄，大师兄，天池有异动，师傅让我们速速过去。速速！在谭台剑成魔之前将他斩杀，斩断魔神必将临世的宿命。你把他抬起来。谭台剑，这真的是一个人，你不会死。究竟什么是希望？只有你活着，打死我，才能有更多的人活下来。看到了他。天空是蓝色的。苏苏，我回来了，我做到了。苏苏，我还以为爹爹，我成功了，我做到了。是的，你丽姐终于成功了。丽劫？对，你的劫雷虽不知为何没有劈落下来，但你命中这一劫，算是平安度过了。劫雷不是已经打落了吗？爹爹，我说的不是雷劫。当初你和赵幽伯伯用过去镜，过去镜，逍遥宗的镇派之宝啊！那面镜子我们何时用过呀？是了，我已成功将魔神降临的宿命斩断。爹爹他们未必知晓，用过去镜送我回到500年前的事。苏苏，莫不是这10年闭关给你闭糊涂了啊？我闭关了10年。你真不记得了？10年前你突然无火自燃，陷入沉睡，今日才苏醒。所以，如今世上没有魔神，没有同悲道，也没有旷世劫难，对吗？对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安然无恙，真的是太好了。萧凛，我一直盼着你能够醒来。不，现在我回来了，应该叫光影师兄。多谢大师兄。苏苏，进屋，走，我们回家去。苏苏，为何你同我如此生疏？老瞿啊，苏苏已经出关了，你这悬了10年的心，终于可以放一放了吧？唉，苏苏这次出关也是有些蹊跷，修为不进反退，不知发生了何事。你若有空，替他算上一算。啊，对了，荒原那边处理的怎么样了？这次前来就是为了此事，警戒金陵已经排布妥当，那群妖物暂时是没有办法再兴风作浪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次独夺没有见到4鹰、精灭2个魔头，我心里总觉得有些不安。二魔近来在4州3界行踪诡秘，也不知是不是有什么其他的算计，还是要当心呢。哦，对了，我师弟的信。赵恩，他不是去云长阁了吗？
所幸他晚到了半日，才侥幸活了下来。我怀疑啊，这次二魔没有出现，正是这个原因。此事关系重大，召集众仙门共同商议才好。可我听说，赤霄宗的岑掌门在云游之中，不知会到什么时候啊？岑掌门是除魔卫道的急先锋，接到消息就会赶过来的。老瘸，我今天找你还有一件事情，不须真人让我去弱水河畔，说东南方有异兆，还特意说此事一定要我亲自前往。我应知到那儿，结果就捡了个人回来，不知此行所得是福是祸呀。这不是幽冥船，这是哪里？这是……对了，我掉进了幽冥深处，然后他就出现了。那柄黑弩，在般若浮生里见到过。仙友，你没事吧？起来，没事吧？你什么时候醒的？也不吱一声。我为何会在此处？哦，是我师父把你捡回来的。我师父啊是萧宗的掌门，他是仙门中啊大名鼎鼎的赵幽真人。你可真是太幸运了。我以施法降下9天甘霖，加上有这护心灵庇佑，用不了多久，这里将成为一处仙灵充沛的所在。此地山脉环绕，凹谷之中日月不照，便叫它不照山吧。这就是明夜留下的不照山。小子，你醒了，都不感谢一下你的救命恩人吗？是他。看来叶希武本该活在现在，却因为我。多谢大舅，我还有要事要办，告辞。先别着急走啊！你这样来去匆匆，不会是想回幽冥川吧？你可知晓这弱水之门，每500年才能打开一次。就算你能走到弱水之畔，你又如何
打开弱水之门呢？我不能留下，我必须要找到他。你不会是想去捞元神吧？人死不能复生，他都已经死了，你把他元神捞回来又有何用呢？你小子还真是斗倔驴啊！不许师叔祖传信于我，叫我去弱水边捡人，我还以为能捡到多大的宝贝。哎呀，怎么就捡回你这么个赔钱货呀？为了救你，花费了我多少逍遥宗的天才地宝啊！好不容易才把你救回来，拍拍屁股就想走啊？那你要怎样？如果找不到他，我活着跟死了也没什么区别。罢了，就当我做了次赔本买卖。我招幽善始善终，你小子若是一心寻死，也得等出了我逍遥宗的山门再去死。师傅，真的就让他这么走了？放心，他离不开这里，最终还会回来的。这应该就是叶惜雾说的仙门。弱水之门已经关闭，再次打开还要等500年。离开这里容易，可我又该去哪里找叶惜雾呢？师兄，承让了，这次败了还有下次，我早晚战胜你和你的卓坤剑。走。澹台殿下离国去都，到我圣国做客，是为了两国邦交，我们当以礼相待，怎可如此肆意欺凌？从前圣宫之中，你我一为皇子，一为质子，云泥疏落；又一在为了兵戎相向，终成家恨国仇。我要你下旨，退兵止战。到而今，你我相隔的，应当是生死之界了。领之兄不忍我赴死，唯死去方可解脱。今谢兄成全。萧凌，萧凌，兄台面生，也是逍遥宗的弟子吗？不知该如何称呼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？这位兄台，怕是认错人了吧？在下宫野纪吾，是衡阳宗掌门座下大弟子。宫野纪吾？原来如此。既然兄台对此地不熟，我便多送你一程吧。实不相瞒，宫野师兄，你与我多年前的一位旧友神貌颇为相似。不知宫野师兄是何方人士？或许你们之间有些渊源。我是不虚真人收养回来的，此身从何处而来，我也无从知晓。又是这个不虚真人，我可否见这不虚真人一面？他曾传信救我一命，我想亲口向他道谢。就是这里了。不虚真人仙逝后，就藏身于此金花中。那这位不虚真人是因何去世的？听闻不虚真人游历过人间，见惯了世人的爱恨离愁，遂勘破元法，却未能修成长生之法。直到他90岁那年，山下新开了家赌坊，他去大营特赢了一番，拄着拐杖，颤颤巍巍地回山，一高兴跌了一跤，7日后便仙逝了。那我如何才能当面跟他道谢？只需用我仙门术法召唤即可，像这样。
庞一之，我此次前来，向陛下换一样东西。我想换一瓶陛下的心头血。庞一之，你要这血做什么？此事就与陛下无关了。这究竟是元神，还是幻象？都不是，这是一种名叫云端的有趣法术，是不虚真人自创的。他说肉身有限，意识却可以长存，所以在他仙逝前设下了这法术，保留了自己的意识。公爷兄，我有话想问这位不虚真人，你可否先回避一下？你问便是，我正有事要做，先行一步。不虚真人，庞一之，你可知道叶惜雾的元神在何处？我该如何找他？唉，想要卜卦解惑，需我仙门法术才行。庞一之，庞一之，这仙门之中究竟有何玄妙？早已故去的萧凌，竟能活生生地站在这里。庞一之又为何传信赵幽救我？哎呦，小子，你刚才不还是心急火燎的要走吗？怎么到这会儿还没走呢？是不是我逍遥宗太大迷了路啊？要不要我亲自送你一程啊？嗯？方才听闻贵派有云端法术，我来问卜。哦，你有求于不虚真人的云端呐？但是呢，想求他现身解惑，可是要先入我仙门，领悟心法，才能以灵力唤出。既然萧凌在这里，那叶惜雾会不会？我要留在这里查个清楚。请掌门赐教。哎，你虽然拜我了，可我没说要收你为徒啊。想入我们逍遥，没那么简单。哎，这样吧，起来。你呢，替我去办一件事，如果办好了，就当你欠我的天才地宝2星了，如何？至于拜师这件事嘛，剑来。这把剑名为南枝，是我师父生前所制，乃梅花化成，春心双破，不带肃杀，以此人心观世界，破执念，见逍遥。这柄剑今天就交给你做个印证，待你哪天能够唤醒它，便算是领悟了，才能修习心法，入门求道。素素，你闭关10年，生死劫已过，莫要多思多虑，好好休息吧。我已将澹台剑身上的邪骨抽离，宿命已断，这世间再无魔神。可倘若这只是一场劫数，澹台剑，你真的只是我的黄粱一梦吗？梦醒了，一切就都散了。谁在那儿？出来！小师叔，你是何人？我不是坏人，我也是我们衡阳宗的弟子。
所以，你是姚薇师姐的弟子，之前从未见过我。嗯，我自拜入师门，就听说咱们衡阳宗有个无垢灵体的小师叔，可你一直在闭关，只能看见那朵雷云，好奇死我了。可是刚刚看见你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总觉得好生眼熟啊。这位师侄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月牙。小师叔叫我名字便好，或者叫我小月牙也行。你叫月牙？对啊，小师叔，怎么了？我叫岳芙雅，姐姐，是你救了我，对吗？你本名叫岳芙雅，是一月族人。月牙是你后来改的名字，是不是？小师叔，你好厉害啊！怎么什么都可以算的？芙雅，你为何会来衡阳宗？有一位恩人姐姐救过我，还给我养父母留下一封信，让我有事就来衡阳宗。后来我15、16岁时发了病，到处都医不好，都快要死了。养父母便寻信将我送来了衡阳宗。芙雅，过来。芙雅，你可还记得你那位恩人姐姐长什么模样？恩人姐姐，从今往后你就叫月牙了。岳芙雅这个名字，你只能记在心里，听明白了吗？希望有一日我们能再遇见。你是恩人姐姐？恩人姐姐，这一切并非一场幻梦，有的人兜兜转转还能重逢，南宫姐姐，有的人刻骨铭心，却无缘再见。应该就是这里了。不照山向东10里的村中，有一位盲眼老妪。这15年来，她每日都会站在村口，风雨无阻，从昼到夜，等一个人。娘，智儿回来了。我的智儿，我没听错吧？智儿，是你回来了吗？智儿，你真的回来了。老妪的阳寿只剩7天，她一生为善，仙门想在最后了却她的心愿。只可惜，他儿子早已不在。是啊，娘，我回来了。智儿，回来了，先好好休息，娘给你做吃的。当心啊，娘。哎，庞一之说不定知道些什么，我得留在逍遥宗。无论你在哪里，无论花费多少时间，我一定会找到你的，叶修。小叔叔，走啊！你吃不吃啊？小师叔，你不知道吧？这500年景境变化可大了，我们可以经常下山来散散心啊。哎，你看，那边有个说书的。相传1000年之前，景圣本是一体，后隔江而至，征战不止。因为国君横空出世，才使得两国重聚一统，开启500年盛世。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老叟留步。老叟若不着急，多留片刻，为我再讲一段如何？姑娘想听什么呀？您便讲讲500年前景国的澹台烬吧。好嘞，姑娘请坐。
小师叔，谭台烬是谁啊？他是景国的国君。话说500年前，景国势弱，民不聊生。国君谭台烬继位后，力挽狂澜，立一世之功业，开万世之太平。不过今夜呀，不讲这些世人皆知的故事，讲讲秘闻。传闻中啊，君王谭台烬有一位深爱的女子，这名女子在史书上只字未留，无名无姓，甚至没有封号，却能够独得帝王的一世恩宠。据说国君谭台烬寿终正寝后，与他那名挚爱女子合葬于谭台王陵。此后500年来，谭台王室子孙众多，世代明君。他终究是放下了那些过往，向前走了。的确，那些与我一起的时光，纵使有爱，但也有恨。终究是他漫漫帝王路中的刹那烟火，转瞬即逝，不值得留念。我也该彻底放下，追寻属于我的仙途了。娘，娘，这天刚刚亮，您正在这里做什么？是什么时候了？刚到卯时。不对，不对，我说的是到春分的时候了。园前有一棵小梅花树，对我很重要。你去帮我看看开花了没？是早已枯死了。这树种下10年了，每年我都期待着它开花，可10年以来，我都未曾如愿过。人活着最痛苦的事情便是有回忆无法解脱，如同我被困在幽冥川之中，日日接受弱水冲杀，痛彻心扉。要让婆婆如愿，便要想办法让她从过去中解脱。好看，娘。今日便是婆婆阳寿最后一日了，无论如何，我都要让婆婆如愿。侄儿，好儿子，你过来，娘有话要跟你说。怎么了，娘？孩子，你说这人活着是为什么呢？我不知道。这人活着是为了旁人。旁人？若不是为了等我的孩子，我早就死了。若是我也死了，谁还能想着念着我的侄儿呢？娘，
我不是在这儿吗？娘眼睛瞎了，可心里明白。娘知道，你不是智儿。不过你是好孩子，陪我到最后，我老婆子没什么遗憾的了。倒是你，孩子，你家在哪里？可有什么人还念着你呀？没有，我自有丧母，父亲赠我入骨。我身边的人，牵挂的从来都不是我。不过，我有一个妻子，她护过我，救过我，她一心都想教我做个好人。那你如今做了好人了吗？我不知道。他教我向善，教我慈悲，教我爱人，可我却害死了他。如今已经没有人可以告诉我究竟是个怎样的人。若是做坏人，就可以重新找回你的妻子，你愿意吗？他说的对，若我利用魔神的力量，说不定有办法找回叶修。不，这么做他会不高兴的。这就对了，孩子。你若是真心的想念你的妻子，便就该叫她如愿，你明白吗？何为如愿？孩子，你看看这周围梅树是不是开花了呀？这树啊，本是智儿临走前栽种的。她说：“阿娘，等梅树开花的时候，我就回来了。我时常浇灌着它，就是希望有朝一日，智儿回来的时候，梅树还在，智儿就不至于因为我老迈而感伤难过了。”原来是这样，我好像明白了。婆婆的儿子就是困住她的过去，而这株梅树就是解锁的钥匙。只要让婆婆认为梅树开花，儿子归来不会难过，便能了却婆婆的心愿。此剑名为南枝，春心霜破，不待肃杀。以南枝法身为枝，冠以灵力催生，便可破执念，见逍遥。草木枯荣万象归，万物从容皆自得。破！娘，看，花开了，我替您折了一枝。谢谢，你是个好人。娘，婆婆，此生您以功德圆满，来世定会多有福报。
赵幽前辈，我想拜前辈为师，做逍遥宗的弟子，留在这里专心修行。好，哎，小子，我看你还是颇有仙缘，就知道你走不了。既然你从幽冥之水而来，就算是死而复生，现在又要入我仙门，不如我给你重新取个名字，如何呀？我俗家姓苍，不如我占你个便宜，就随我姓苍，取名九民二字，如何呀？何为九民？时机未到，不可尽说。九民这2个字，你喜欢吗？多谢前辈。还前辈吗？多谢师父。好，好徒儿。婆婆的事已告一段落，这把剑还给师父了。我初学道，用不着利器。九民，你在担心什么？这把剑，你唤醒过，既已唤醒，这把剑就是你的了，自己收好吧。来，我带你看看我们的逍遥宗。九民，我们不照山有6个山峰，这不照山中心的山峰，名为香炉峰，乃是6峰之中最高的一座。当初魔气坠地，山崩地裂，不照山乃出，群山四合，6峰特立，天似穹庐，恰是一座先天的阵法。而我们逍遥宗位居于其中，便可以天地为鸿炉，炼化万物。沧海桑田，当年被魔气浸染之地，如今竟成了仙门洞府。随心任意，无不可为，无不可往，是为逍遥。由此，我们逍遥宗也创出独门剑法，将它取名为逍遥剑意。剑随心动，万般变幻。你既已把南之剑解除封印，那为师便直接传你逍遥剑意。可你要记住，剑法随心，欲要修成剑法，先要练这儿。洗髓印是魔神之心。叶修，好看吗？只有忘记澹台烬，功力才能变强。李素素，专心一些。这样下去不行。我喜欢的人是你，不是任何其他的人吗？叶修，你也要抛弃我吗？我想忘掉澹台烬时，有那么一瞬间，功力好像变强了一些。我也该彻底放下，追寻属于我的仙途。难道这就是无情道？如若不尽快顺势而为，转修无情道，恐怕待我修为散尽之时，
天池之力也无法封住秦国。澹台烬宇作为明君，过完他的一生，我也不该将自己永远困在过去的回忆之中，日日忍受煎熬。原来这就是仙门，这就是叶希雾你曾经生活过的地方。叶希雾，如果500年前我就能感受到这些，该多好！小师弟，小师弟，上次您走得匆忙，没来得及介绍。我是残海，你若遇到什么不便，只管找我就行。多谢师兄。这是藏风。小师弟，你初来乍到，师兄给你指点指点。咱们师傅坐下，残海第2，我排第3。师弟你呢？凡是拜师入门，师傅都会取个新名字的。你叫苍什么？苍九民。哎，跟咱们的辈分不一样啊。苍是师傅的俗家姓氏，难不成你是他老人家的亲戚？我与掌门从前并不相识。嗨，师傅改名自有他的道理，我们就别瞎猜了。哦，对了，师弟，还没给你介绍我派的大师兄。说到这个大师兄，他叫苍林，是个武痴。这里有点转不过弯。转不过弯？大师兄。其实大师兄呢，只是醉心修习于术法，比别人刻苦用心罢了。啊，对。你是师傅新收的徒弟？要不要过两招试试？你定有特别之处，让我看看。好了。九明师弟，你有伤在身，早点休息吧。我们先走了啊。对，大师兄，下次一定要切磋一下啊！过足瘾啊！下次切磋一下啊！小师弟，仙门大比非常重要，可千万别忘了练习剑法啊！这仙髓在助我修行。叶希雾。昭幽伯伯，您怎么了？哎呀，我这个人吧，一见到有人板着张冷冰冰的老脸，故作深沉，就立马得喝点酒，不然浑身不舒服，还会跳眼皮呀。您的酒葫芦呢？我去替您打上一壶来。不用了，以后打酒这种小事儿，就交给我那新收的乖徒儿去做了啊。不过我看你这么乖，我就送你一样东西吧，替你占一卦姻缘。别闹了，苏苏她已经决定要修炼无情道了。苏苏，无情道绝非儿戏，里面的那些利弊得失，你可认真权衡过了？苏苏这10年，虽说是历劫，却更像是涅槃。现在苏苏的体内，一切都已经重塑了。你们衡阳宗怪事可还真多呀！本来苏苏还小，根本情窦未开，何曾历过情劫？又为何会转换为无情道呢？看来澹台烬便是我那一番情劫了。爹爹和昭幽伯伯不用替苏苏为难。既然
我已向爹爹表明了决心，如今也无需再多做踌躇。苏苏，你先回去吧。嗯。奇怪，苏苏那番话不似寻常懵懂女子所言。苏苏，宫野师兄。苏苏，我有话同你讲。反倒似历经沧桑。好。苏苏，我们自有相识，这10年来，我的心意一日也未曾改变。大师兄，没想到有一天，我会害怕看你的脸。师兄，我正要谢你。从前我少不经事，行事痴傻，师兄不嫌弃我愚钝，时时照拂我，教导我。苏苏心中感激，不知该如何报答。苏苏，除了感激，你便没有别的话对我讲吗？我们的婚约，我待师兄之心，有亲，有敬，但别无其他。至于终身大事，我会找机会向爹爹禀明，自己做主。你果然不是过去的苏苏了，我听懂了。苏苏，我会向你证明，无论过去现在，无论你经历过什么，我对你的情谊都没有改变。不知道到时，你能否将我考量进你的终身大事里？来日方长，师兄，我不知将来你我会如何，如今也只有随缘顺意了。我明白了，我会等你的。繁星是太眸间，忽然月上缺。红尘是花伞间，大雪零落的眼。侧影是随云时，怀抱一只蝴蝶。不得是浊水里把回忆洗一遍，从此不相见。我见过软语开过的花，也算到说梦话。情丝盘踞，卷一岁无完，已保有无尽的后怕。几万千时光走马，独行过一瞬悲哀呀。此去了满身鸦羽不杀，前程如月光无瑕。你听那一无语气的话，如同众生繁华。无论走多久，心针风沙，那月光与我是铠甲。我记你来时带着伤疤，也试着温柔活一下。此去了